刚刚我看到一个人家传来一个，就是曹兴诚有妹的事哈。对，哎，我刚刚有一个名嘴爆料。哎，对，名嘴爆料。那我就传说，这个恭喜你哦！我刚传给徐小新，我说，小新，恭喜你，这个曹兴诚就是强烈台风，因为来势汹汹。那个小山就是中央山脉。那碰到中央山脉以后就软掉了。那他说我是谁？我说你气象主播啊，说笑哈。所以不会碰到中央山脉，如果真的是小山碰到小山，不会软掉。对，如果曹兴诚要选的话，我不是葛雷斯，我不能乱滑车。如果曹兴诚要参选，这可能会是一个料。他没有要选啊。对啊。王永庆有几个太太？反正对啊，反正我跟你讲嘛，大家互相攻防，你搞我搞你。大巴每次在我不必谈什么是非，就是比票多，数人头，反正就这样，比仇恨值高了。因为罢免这件事情是这样，就是真的，小平讲的对，就是说那个仇恨值越高，那个动力越强，越会出来投票。所以防守方真的是比较难以吃亏，对，就比较难以说激起那个仇恨感。所以本来徐小新这几个月是一心向佛，现在不行了。他到一心向佛，这几个月比较，他是蜜花，你看过蜜花技术的吗？我说你现在要低调一点，那时候曹先生还没出来前，现在我也支持他要高调了，从道家无为而治变成法家，要互相杀法，我认为是比较好的概念。佛都被他杀光了，人家可不是吃素的蜜獾呐。他现在，我好奇你到底有没有被傅昆萁骂？没有啦，傅昆萁重感冒了。傅昆萁骂我就骂一次啦，就是我跟游淑慧那时候不是那个去检举大巨蛋，不是阿贝，对阿贝的金华城的时候，对他有当面念我啦，我就让他念没关系。那徐小新他讲哈，我相信徐小新近期不会到中国去了，因为。好像已经有人去国台办，把他那个说我的中华民国就是唯一的中华民国，那个对岸的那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匪伪政权，是叛乱，完了。徐小新我真的诚心诚意劝告徐小新，近期不要去中国，因为去中国我们的立法委员可能会少一席，你真的会回不来，千万不要以身试法。不过如果你要去的话，他说我去中国我就敢喊中华民国，我看过某个网红。他到中国去，拿着直播棒，然后在那个很没有人的大街上，那绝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领土。可是那个地方环湖绕过去，大概只他一个人，他就对着他的手机喊：“谁说我不敢喊中华民国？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我真的有喊。”这叫哪叫喊呢？你要喊，去跟习近平，去跟这些国台办人握手的时候，就跟宋涛握手，直接讲：“我告诉你。”我们是中华民国，你们是匪伪政权。如果徐小新到了中华人民共和国，敢对宋涛，敢对这种正国级以上的政治人物当场叫嚣说，中华民国才是唯一的中国，你们是匪伪政权。如果你敢讲，从那天开始，俞北辰不再嘴徐小新。你只要敢讲，我不再嘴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没得嘴了，对，回不来了。对你只要敢在宋涛。敢在习近平面前直接说，你这个头子根本是匪伪政权，我才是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国旗在我这里。我告诉你，帅！从那天开始，本人在政论界再也不嘴徐小新。但是徐小新可不是这样，他是对内说，对，你们海quân號扶起來。对，所以我说你的这些作为不包含你到了中国去拿个手机，中华民国万岁。中华民国万岁！没人，中华民国万岁，那不算哈。一定要在中国正国级以上的官员面前，至少宋涛，你敢这样子咆哮，用你咆哮你的选民的方式来咆哮宋涛，咆哮习近平，我告诉你，从此之后政论节目我不再嘴你了，对，因为也没得嘴了。对啊，你可能会在那边待个20年。没错。对，所以我真的觉得，徐小新不要去跟你的选民过意不去。也不要跟你自己的安全过意不去。近期之内，我真的呼吁徐小新不要去中国，因为你讲的中华民国是唯一的中国，对岸是匪伪政权，好像已经有人去检举你了，到国台办，这我不能去，因为我检举无效，你知道吗？我是国台办认证的惩戒对象，所以我检举无效。但是有一些人检举有效，真的，曾经是党的同志。我真的奉劝你，虽然我不喜欢你，但是我也不希望你被中国压起来。你还是在这边接受民意的考验哈。至少你在这里罢不罢免是1/2，
你如果到了中国去，你这段影片一被检举丢到国台办，你可能真的有戏啊会成为中国的阶下囚。没错啦，这也难怪曹金城说啊，老道要收腰了，这个选区势必精彩可期。我要请小平来分析一下啦，徐小新这种战法到底是好是福是祸？其他选区会不会被他拖累？另外就是关于你这个后来找出了发票这件事情，但是你还是被简书培跑去监察院是检举傅昆萁啦，所以因为你的一句话诚实嘛，诚实可靠小郎君，结果使得傅昆萁现在陷入一个大麻烦啊。应该这样说啦，就是温朗东，在我讲的前2天有去告啊，干嘛公布啊？那40个立委嘛，对啊立委，所以重点不能赖给我，是温朗东，好吧？我先讲清楚哈，这个时间有时间序，害傅昆萁的是温朗东，不是钟小平。傅昆萁很明白是温朗东，之前是李玉玲被谁检举在桃园嘛，后来就好像不了了之，就温朗东又把他火烧起来了嘛，那谁给他资料什么的，他自己去判断哈。这第一句话，第二句话，徐小新这个区，徐小新还是很聪明的，我跟他有私交了，我跟他跟罗志祥都还行。然后呢，徐小新他鼻子比猎犬还灵，他嗅到说这个地方不能坐以待毙。因为举例说上次的林长佐的罢免案，蔡英文来了5次，赖清德来了3次，可是投出来的票在本土区，你知道本土区是深绿，投出来是平手，青年公园跟中正是大赢，所以赢了1万多票，就是罢免方跟反罢免。就是我简单讲，即使总统都来了那么多次，你要拉起这个热度，就等于是攻城墙。因为简单讲，罢人家比较容易，防守比较困难。对，防守方徐小新很难有懂这热度。个道理，他懂，就是徐小新的判断当曹兴诚没出来前，他有段时间比较沉寂。他这是我讲的是他的战略，我揣摩他战略。他认为曹兴诚没有来，888可能是21、22，然后那我开多少一点都不重要，因为没有25，对，要25加。第二个要加1嘛，比反罢免，如果都超过25的话，可曹金人来知道财力、物力各方面跟焦点全部都来了，然后呢，这个他一定要做好别人有25的准备，好，所以他一定要等于是对杀。懂。那刚刚我看到一个人家传来一个，就是曹兴诚有妹的事哈，对，我刚刚有一个名嘴爆料，对，名嘴爆料，那我就传说。这个恭喜你啊！我刚传给徐小新，你趁俞北辰将军正在讲话，我说，小新，恭喜你，这个曹金城就是强烈台风，因为来势汹汹，那个小山就是中央山脉，那碰到中央山脉以后就软掉了。他说我是谁？我说你气象主播啊，说笑哈，所以不会啊，碰到中央山脉，如果真的是小山碰到小山，不会软掉。对，如果曹兴诚要选的话，我不是葛雷斯，我不能乱滑车。如果曹兴诚要参选，这可能会是一个料。他没有要选啊。对啊。王永庆有几个太太？反正对啊，反正我跟你讲嘛，大家互相攻防，你搞我搞你。大罢免时代，我不必谈什么是非，就是比票多，数人头，反正就这样子。比仇恨值高了。因为罢免这件事情是这样，就是真的，小平讲的对，就是说。那个仇恨值越高，那个动力越强，越会出来投票。所以防守方真的是比较难以吃亏，对，就比较难以说激起那个仇恨感。所以本来徐小新这几个月是一心向佛，现在不行了。他到一心向佛，这几个月比较，他是蜜花，你看过蜜花技术的吗？我说你现在要低调一点。那时候曹金城还没出来前，现在我也支持他要高调了，从道家无为而治变成法家，要互相杀法。我认为是比较好的概念。可是他见佛杀佛佛都被他杀光了。人家可不是吃素的蜜獾呐。他现在我好奇你到底有没有被傅昆萁骂？没有啦，傅昆萁重感冒了。傅昆萁骂我就骂1次啦，就是我跟游淑慧那时候不是那个去检举大巨蛋，不是阿北。对阿北的金华城的时候，对他有当面念我啦，我就让他念没关系嘛，他资历深嘛。这次他没有，他在国民党资历比你浅。对他明明就是一个。后面的学弟，那你去检举大巨蛋，他资历10年是被金武聪耽误掉的。你去检举大巨蛋，他骂你，而且他跟你港配，你们一起重多计划回来的，我没有检举大巨蛋，不然你去检举柯文哲。好啦，不过你检举蓝白合的概念嘛，应该这样子。不过因为这一趴傅昆萁自己恐怕自身难保，所以我们很多网友都在嘲笑说，未来土城最大党换国民党来做看。